phone too late. Thought I'd be at home by 8. 然后咱们就带着咱这各种设备，咱们出来边吃边玩溜达。你不头疼？没事。哎，这是酥油茶吗？甜茶吗？感觉像奶茶，像吗？香吗？奶香。干杯！喝甜茶治高反。奶茶。这个甜茶馆是本地人家里开的。一进来的时候，以为全部都是这个老板的家人在吃晚饭，误会了，误会了，全是顾客。藏式烤蘑菇是得带馅儿吗？应该不带馅儿，都带给你蘸料了，还带个屁馅儿。是肉馅儿吗？日々
傷まりの嘘这鱼太大了。就是我们住的地方，好棒呀！最好的观景台，下面是雅鲁藏布江，看流水的声音。上面是南迦巴瓦峰，咱们的位置对，这样拍就非常好。你在路上说，我们感觉已经对这个抱有很高很高的期望了，然后一点都没失望说的还要好，一定的。一片漆黑，大家都在尝试着去拍星空。认真研究。今天拍不着星空就别睡了。视频不是那个真实的，是真实的呀？不是吧？是啊，应该不是真实的，是他的。对，他只是用陀螺仪给你模拟了一个。对，他是根据你的定位，然后模拟陀螺仪。你在这儿看的星星其实不是真的星星，对，比较难对上号，太多了。那就是假的，是吗？你把摄像头挡了。对，你把摄像头挡一下，然后你转。还是会有。对啊，你看还是有挡着了。有，还是啊，你这并没有。哦，没有吗？没有啊，你看挡上了，这还是有吗？挡摄像头。挡上了摄像头。啊，还是有。转。他就是在模拟你的现在目前的天空。你这样你也本身你很难对上号，除非你告诉就比如说哪个是很亮的，哪个是最亮的。对，就是除非通过陀螺仪对，除非算的，除非你能看见说，哎，出来了！等会儿，看看吧，来，我这也出来了，我这也 OK 了。上面就是600年历史的桥上。这个换衣服就行。这就这样的换衣服的。我们到了这个讲头了。酸奶呢？谢谢，好吃吗？纯酸奶，就是没有那么酸，也没有那么甜，这挺纯的是吧？对，不酸也不甜。西方之桥，是我们现在
个推迟了多久啊？推迟了好久。好几年。14年来这边邀请我吃康锅羊肉，我拒绝了。6年后我们又来吃了，好吃吗？还是这个味儿吗？不太一样，不是那家了是吗？不过也不错。还行，看人家不膻。不错。